就是我之前的 MacBook Pro 的纸箱我都还留着，然后如果有人想要买这个2019年 Intel 末代晶片的，直接便宜的价钱出清给你，留言好不好？这就是我新的 MacBook，跟以前的 Pro 比起来轻很多可以单手的。然后这是我买的一些配件，待会就把它装上去，蛮酷的。我们现在就把它拆开吧。我现在来开箱这堆键盘膜啊，壳，这壳听说不错，那个淘宝留言还不错。这个咱们说这个是屏幕膜的荧幕啦，荧幕保护贴啦。然后这个牌子有直接一整组的，所以我就直接买一组这样。这个是重头戏的壳，这个是磨砂的，然后什么孔位有对好还是什么，反正淘宝每一个都写的浮夸，用起来也不知道。淘宝的东西都是要买回来试试的，这跟之前的头比起来真是好太多了。以前那个头在有个大，虽然那个 Pro 为了供应瓦数要够，但是那个也太大颗了。然后现在这个这样小小的就很棒，这个有纪念价值。这是第一次我用这个磁吸的头，可能对于不小心这样扯到或什么之类的，可能会比较有帮助吧。它是编织绳，其实还不错，外面这一条也蛮贵的啊。送头器就是这个啦，就把它打开吧。大苹果，然后这个很容易就有指纹。接下来这个应该要再战上一台2019，弄到现在也有6年，这个应该也要再战个，我觉得 M 系列这边应该可以再战个8年吧。喂，单手，喂，屏幕贴，我要欢迎。一个大大的欢迎，这个键盘好打很多跟我之前的那个比起来，这键盘敲起来舒服多了。搞这么多，先把这个弄上去。哇，很贴太贴了阿爆！这个最重要的事情，那就是闻一下苹果的味道，至少比这个味道高级。这个浑身一个塑料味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帮我订阅，都在做一些有关雷电孔的产品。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